这一次，测试人员会使用公认的大威力5.6式7.62毫米自动步枪，对它射击3次。这种自动步枪使用5.6式7.62毫米步枪弹。现在，测试即将开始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第一枪，第二枪，第三枪，这一发，下面两发，三发，子弹已经向那里了，也是比较理想的。背面，这是一、二、三，几乎是平的，没有一点鼓吧。经过连续3次的射击，防弹玻璃完美的抵御了5.6式7.62毫米自动步枪的攻击。接下来，测试人员决定把测试升级，改用5.1式7.62毫米重机枪弹，再对玻璃进行3次射击。5.1式7.62毫米机枪弹是我国85式狙击步枪和7.62毫米口径轻重机枪通用的子弹，威力大于5.6式7.62毫米自动步枪弹。接下来，测试人员将用弹道枪发射它。第一枪，第二枪，第三枪，防弹玻璃再一次以完美的表现抵御住了5.1式7.62毫米机枪弹的3次攻击。经过测试，正如制造厂家所说，这种玻璃确实具有强大的防御力。